最近，来自耶鲁大学的研究人员就开发了一项新型机器皮肤技术。日常的用品一旦穿上这件机器人皮肤，瞬间就能变为机器人。看看这小马哥一改普通机器人僵硬笨重的印象。这款机器皮肤由耶鲁大学的机械工程与材料科学助理教授瑞贝卡·乔莱莫波提基洛 Rebecca Commercial Tiglio 的实验室开发。教授说，通过使用这一技术，用户能够设计出自己的机器人系统。同时，这项技术将来可以应用于搜救机器人到可穿戴技术的各个领域。这项工作成果近期发表在了科学机器人 Science Robotics 杂志上。机器皮肤由弹性板制成，在弹性板上嵌入了由实验室开发的传感器和执行器。该项技术主要是通过将机器皮肤固定在可变形武器表面上，比如毛绒动物玩具或泡沫轴。借由机器皮肤的结构，使得物体运动起来。同时，根据所固定的柔软物体的属性和应用机器皮肤方式的不同，这种临时组成的机器人就还可以执行不同的任务。我们可以用这些机器皮肤包裹住某个物体，执行某种任务，例如让这个物体移动一段距离，然后把机器皮肤拿下来，再放在另一个物体上，执行另一个任务。比如抓取和移动别的物体。教授提到，传统意义上的机器人通常只具有设计者设定的某些功能，然而机器皮肤则允许用户根据自己的需要快速创造出具有多种功能的机器人。恰莱莫波提基洛说，这意味着他们可以被应用于设计者都没想到的情形。此外，通过使用多个机器皮肤的组合使用，物体还能实现更为复杂的运动。他说，将皮肤分层，然后就可以用每层皮肤的组合实现不同类型的运动。现在我们可以实现联合运动，例如在压缩某个物体的同时弯曲它。为了演示机器皮肤能的功能实现，研究人员制作了一些机器人原型，一款像蠕虫一样蠕动的泡沫轴，一款用于纠正不良姿势的衬衫式可穿戴设备，以及一款可以抓住另一动物体的加持器。他透露，这个项目的灵感来源于几年前，当时 Messi 正呼吁人们开发软机器人系统，这项技术就是与 Messi 合作设计的。其多功能和可复用的特性将令宇航员能够使用相同的可复用材料完成一系列不同的任务，比如一块包裹在泡沫塑料上用来制作机械手臂的皮肤，可以摘下来再用来制作能在粗糙表面上翻滚的火星漫游者机器人。这位耶鲁大学的科学家还说，有了机器皮肤，从气球到圣巴巴的纸团，任何东西都有潜力被制成又用途的机器人。在设计机器皮肤时，我非常看重多功能性，特别是对于深空探索来说，环境是不可预知的。他说，如何为未知的情况做好准备是非常重要的问题。为了支持他继续开展此类研究，恰莱莫波提基洛最近获得了由美国国家科学基金会提供的高达200万美元的资助。这项技术将作为该基金会研究和创新的新前沿项目的一部分。实验室的下一步计划将致力于进化设备，并尝试借助使用 3D 打印组件制作机器人皮肤。ID Robust Peak 果壳 ID GUOK242 果壳整天都在科普些啥呢？吓得我二维码都屈光不正了。